Hello，大家好，这里是知了视频给大家带来的百问西游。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呢，欢迎为我们点赞、留言和转发。我们上周跟大家聊到啊，孙悟空本来是可以隐姓埋名或者变化一个身形来借走芭蕉扇的，因为借芭蕉扇并没有那么难。但是孙悟空呢，性格却不允许他这么做，当然了，作者也不允许他这么做。于是呢，铁扇公主在看到仇人孙悟空到眼前，那是分外眼红，非常气恼。于是用这个芭蕉扇一扇就把孙悟空扇出了5万里远，扇到哪儿去了？正好扇到小须弥山。大家还记得小须弥山吗？有个灵吉菩萨当年曾经用如来给他的飞龙宝杖帮助孙悟空收服了黄风怪还有一件宝贝就叫定风丹。正好这次派上用场这时候灵吉菩萨呢向孙悟空介绍了铁扇公主和芭蕉扇的来历。灵吉笑道说那妇人唤作罗刹女，又叫做铁扇公主，她的那芭蕉扇本是昆仑山后自混沌开辟以来天地产生的一个灵宝，乃太阳之精液，故能灭火气假若山照人，要飘84000里，方息阴风我这山到火焰山只有5万余里此还是大圣有流云之能，你有流云的这种本领所以止住了，没扇那么远。若是凡人正好不得住也，凡人肯定到不了我这儿，还更远呢。芭蕉扇在这个取经的路上，我们出现过好几次了。先是在金角银角大王的故事里面出现过，后来又在太上老君拿着芭蕉扇收服了青牛精再次在这里又出现了。所以有的人呢就会把所有与芭蕉扇的出场有关系的事情都和太上老君扯上关系。其实呢，我们理解问题不需要那么的机械。首先呢，这几把芭蕉扇功能功效都是不同的。比如说在金银角大王手里就没有发挥出能把人扇跑的这种功能。比如说老君在收服青牛精的时候也用了芭蕉扇，也没有把青牛精一下给扇飞。所以大家可以理解为呢，并非只有一把芭蕉扇就算这些芭蕉扇都是老君的也许他有很多把芭蕉扇，功效不同呢。话说拿着定风丹回来的这个孙悟空这次呢不怕芭蕉扇扇了。于是铁扇公主看到拿孙悟空没有办法，只能闭门不出。孙悟空这时候呢就变成了一个焦料虫就是一个小虫子，飞到了铁扇公主的肚子里。说那罗刹心疼难禁因为孙悟空飞到他肚子里，只在地上打滚，疼得他面黄唇白，只叫孙叔叔饶命。行者却才收着手脚道，说你才认得叔叔吗？你刚认得我呀我是看牛大哥情上，且饶你性命，快将扇子拿来使我试试。罗刹道，叔叔有扇有扇，你出来拿了去。行者道，拿扇子让我看看。罗刹即叫女童拿一柄芭蕉扇直在旁边。行者呢探到喉咙之上见了道说嫂嫂，我既饶你性命也不需要在腰肋之间捅个窟窿出来还自口出，说你张开嘴，把口张3张那罗刹果然张开口，行者还化作了一个焦料虫小虫子先飞出来，钉在芭蕉扇上。那罗刹不知，连张3次叫叔叔出来吧。我们要不说这个孙悟空呢很坏其实也他其实可以像往常那样把八戒叫来，是吧？一起帮忙把洞门打破，冲进去。但是呢，他偏偏去戏弄大嫂其实在古典文学当中这个叔嫂之间是一个被描写的特别多的一种关系。往往碰到叔嫂这样的关系呢，就要发生一点暧昧的事情。比如我们在《红楼梦》当中看到的王熙凤和贾蓉、贾瑞之间就是这样一种叔嫂关系。作者呢在这里也不能免俗，故意把叔嫂的关系写得比较暧昧，博人眼球比如接下来孙悟空呢再次变成了牛魔王的模样，再次调戏了嫂子。说久治数旬罗刹觉得半酣那么色情微动好长时间没有和这个老公调情了，那么就和孙大圣。这时候孙大圣就变成了牛魔王的样子挨挨擦擦，搭搭沾沾，携着手
俏语温存，并着肩说低声抚救。将一杯酒你喝一口，我喝一口这个叫交杯酒是吧？却又谱果吃果子。大圣呢假意虚情，相陪相笑，没奈何也与他相依相偎。果然是这个吊尸钩扫愁肘破除万事无过酒男儿力竭放襟怀，女子忘情开笑口这个面赤似腰桃，像桃子一样红身摇如嫩柳，絮絮叨叨话语多，年年恰恰风情有。时见掠云鬓，又见轮奸手一会儿这个抚摸一下头发，一会儿要摸一下小手几番常把脚儿翘，数次每将衣袖抖粉相自然低蛮腰见绝扭，合欢言语不曾丢，酥胸半露松筋扭扣子也解开了，酥胸半露了，醉来真个玉山颓仰眼磨错几弄丑。大家看这段描写虽然孙悟空不得不假戏真做，但是戏做的也很不错。孙悟空曾经说过自己打出生就不懂得这些事儿但是在这里呢却打了自己的脸因为他表演的非常好嘛这就让我们看到一个不一样的孙悟空。当然孙悟空也清楚，只有这样做才能真正激怒牛魔王于是接下来他又使坏了，又去牛魔王的小情人玉面狐狸那里挑唆，说大圣躬身陪笑道跟玉面狐狸精说，我是呢翠云山来的，初到贵处不知路径，没找着路，敢问菩萨此间可是积雷山吗？那女子道正是。大圣道有个魔云洞坐落何处？那女子道你寻那洞做什么是吧？大圣说我是翠云山芭蕉洞铁扇公主央来请牛魔王的。那女子一听铁扇公主请牛魔王心中大怒耳根子通红，破口大骂说这贱婢着实无知，骂这个铁扇公主说这牛王自到我家来未及2载，还不到2年呢也不知送了他多少珠翠金银。这送了他不是送给牛魔王是送给铁扇公主。多少珠翠金银绫罗缎匹，年供柴，月供米自自在在受用，还不时休，给了他那么多东西，养着他还不时休，又来请他怎地？大圣闻言，情知是玉面公主，故意撤出铁网，大喝一声道：“你这泼贱将家私买住牛王，用你们家有钱吗？是吧？把这个牛魔王给这个入赘了诚然是赔钱嫁汉，你倒不休，却敢骂谁？”大家看一看孙悟空挑唆完大嫂，挑唆二嫂，调戏完大嫂，调戏二嫂再说孙悟空不是故意激怒牛魔王，故意将这出家庭矛盾，这出闹剧越演越烈我相信谁都不信。而我们通过后来牛魔王的态度也可以知道，牛魔王其实并非因为孙悟空收服了红孩儿自己的儿子，或者戏弄了他的亲弟弟如意真仙，而非要跟孙悟空为敌。真正激怒他的原因，正是孙悟空这种调戏嫂子的行径。我们接着下次再跟大家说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知了视频为大家带来的百问西游。